姑姑新年快乐。来，红包给你。谢谢。妈咪，过年为什么我们要拿红包的呢？红包也叫做压岁钱，表示压住岁数，青春常驻，好像你一样，永远青春活泼。又找到了，宝贝，为什么给我红包啊？妈咪，祝你青春常驻。妈咪又年轻啦。我们的红包呢？Yeah, 自然的选择。